其实我很喜欢鱼嘞，我家里一直想要养鱼。我去，国外的那个南极的话，它抓，它抓也出点鱼，它抓。我们家里的阳光，哎，这个你看，你笨鬼，可怜呢。哎，我的小朋友，你真可怜。来来来，来，人家喊你笨鬼去，怎么笨鬼去来？